大家好，同治一生中政治生涯的高峰是他在鲁国当丞相的时候，仅有短短的3个月。但就在这3个月当中呢，鲁国大治，社会风气非常好，道不拾遗。这时候呢，齐国呢看到又害怕了，因为齐国大臣就说呢，这鲁国呢他要成为霸主了，以后可能会兼并我们，就有人提出呢，同鲁国搞好关系，把原来侵占鲁国的土地呢归还鲁国。这时有个大臣叫黎除，他就说了，我们不如送他一对女乐，如果不行的话，再退还亲历。于是呢，齐国就在都城里面选了80个非常漂亮的美女，然后把他们打扮的很漂亮，然后教他们跳一个舞曲叫《康乐》，又呢送了鲁国呢120匹马，就是40辆车，把这个礼物呢一直送到鲁国的都城外面。这时候孔子当然说不要接受这个礼物，但是当时主政的大臣呢季桓子。这个礼物名义上是送给这个国君鲁定公的哈，但是鲁国的大权呢是在这个季桓子手中，他就忍不住去看了几次，看了几次之后呢，又拉上这个鲁定公呢也去看了几次，最后还是收了。收了以后呢，3天没有上朝就上班了，然后呢，孔子呢就辞去了这个大司寇这个职务，就离开了鲁国，去魏国，从此开始了14年周游列国应聘的生涯。那我们经常听说一句话叫"食色，性也"，就饮食男女是人类呢两个主要的本能。在《论语·学而》有一句话叫"闲闲逸色"，就是以好色之心、好闲或者说好德，就是以我们这个好色之心呢，这是人本能都有的，用这种同样的这种心、同样的冲动去好德，这样呢，一个人他的修养啊，就会提高。但孔子又说过另外一句话，说他很少看到好德如好色者。那为什么这么难呢？我们说这两件事要做到这一点呢，还真的是不太容易的，是要经过比较长期的学习。食色性也，但这食和色啊，这两件事啊还不一样。我们从狭义的角度来看哈，这个色其实它可以是，它不只是这个性，它可以指其他很多方面，可以指这个衣着呀、化妆啊，还有绘画啊，都可以说是色。我们从狭义的来看，它都是人类本能的冲动固有的，就是不用去消灭它哈，这个是不行的。你像朱熹的解释它就不好，他就说把这个取代这个好色之心，这是不可能的。这个并不是一种罪，这是本能的，没什么不好，但是要克制。孔子不是说过一句话吗？克己复礼。有这个冲动，但你不能完全随着他来，那就不好了。这两件事我说不一样，为什么不一样了？饮食，我就说这个食，我不说饮哈，那不喝水3天人就会死，光喝水不吃饭，1个星期人就会死，但是这个性，如果人没有性的话，人是不会死的。我们知道这个出家人没有性哈，比如我们看这个和尚尼姑，他没有性，他照样生活，照样如果保养得好的话，照样活到很大年纪，80、90岁，而且有些人他照样身体健康，长命百岁。所以这就是说，这个性呢，同色不一样，性同这个食不一样，没有性能不会死，
但这个是人的本能的一种冲动，他冲动来了之后呢，人是很难抗拒的。性它的本质是什么呢？我说只是人类有几十万年历史，是追随到这个灵长类动物有上千万年的历史。性其实是人的一种生存的，人类作为整体生存，它基因留下来的一种冲动。人如果不好色，那人类就灭亡了。正因为我们的祖先这个几十万年来，甚至上千万年来好色，他就会去找这个合适的对象，对吧？进行交配，所以才会有后代啊。如果我们祖先都不好色，那都不生孩子了，都不生，人类的生殖能力不是太强了。如果大家都不那么想生，生的少，那就灭亡了。这人类他。我们繁衍发展下来，并不是一个必然，它有偶然的因素的。其中这个人好色的这个基因，它是起了正面的作用的。但话又说回来，我们就从这个食和色都可以做一个比较。任何人在这两件事上都会犯错，都会犯错啊。但是我们应尽可能的不要重复的犯错，不要犯大错。要从自己的错误中学习，而且再聪明一点的话，从别人的错误中学习。那孔子不是说过吗？三人行，必有我师，是吧？学习别人的长处，别人的短处有看到，自己身上也有就改正，这比自己犯错误要好得多。我先说一下这个十，先有多少人？因为这个食在食这个问题上不检点、克己，人想吃饭是正常的，你不想吃饭，那饿不饿死了？饿肚子不知道，对吗？但是很多人就吃成胖子了，或者说还有其他的问题啊，我们说他经常挑食，或者说在吃上面又浪费，对吧？不那么简单，我们广义说，这个吃还包括那个酒啊，包括药物啊，药物我们知道。人类用毒品的历史也是很久的，晋朝的时候，中国人就开始吸大麻了。以前鸦片战争以后，多少中国人吸鸦片？所以说，我们要怎么样能够控制自己的本能，让他不要朝不利于自己的方向发展？我就说要学习，要提高修养，对吧？要有理想，要有正气。中医里有一句话，如果你这个人的正气啊很旺盛的，外邪是侵不入的。有些人就容易感冒，也今天病明天病，在同样的环境里，有些人他身体质好，他就不容易得病。所以这是一件，比如说我让孔子他去看看那些女乐，看了他也不会怎么样，对吗？这件事呢？我说这是因为这是一种人类本能的冲动。我们到时候啊，人的这个人的生理活动是有周期的，尤其是女性，但是男性其实也有周期的。到时候人到了那个冲动的时候啊，就不那么容易控制了。我会打个比喻啊，这实事可以比喻一下。有些人比如说有些人喜欢吃巧克力，有些人喜欢抽烟，有些人喜欢喝酒，但这个好色呢，它是比较泛化的。基本上所有的人都好色。我说吃巧克力就是，我说有些人喜欢吃巧克力，有些人喜欢玩网游。我吃巧克力，我吃了以后我开心，我觉得舒服，对吧？但是你吃了以后呢，如果你不节制的话，你牙齿会坏，然后你会发胖，对吧？对对，说不定会高血糖、高血脂。那我们怎么样克制自己呢？我们就要想到这个远期的效果，看远一点。孔子说过一句话：“人无远虑，必有近忧。”就是如果我们有远虑，有了知识，有了这个克制自己的能力，我们想到长期的效果。比如说有些人喜欢吃巧克力，他就会想：我总这样乱吃。吃胖了怎么办？把牙齿吃坏了怎么办？想了以后，他就克制自己啊，这是一种，对吧？这是一种办法。
远虑，这是人作为一种有智慧动物，它后天学习来的，这是一种能力。我们要不断的培养，而且不断的维持加固。如果不维持这些修养，人是可以不进则退的。讲一个故事哈，寓言哈，庄子里面一个故事，就是那个动物园里有一个猴山的这个饲养员，有一天跟这个猕猴说哈，早上，他说，大家这个伙食标准定下来了，早上3升橡子，晚上4升，升是容量单位哈，1升大概半斤左右。这个猴子听起来就不高兴了，怎么这么少啊？啊，早上才这个3升，晚上4升，这一天就是7升嘛。这个饲养员一看这个猴子可能要闹事，他就灵机一动，就说啊，好了好了，啊，照顾大家，以后早上4升，晚上3升。这猴子一听，哎呀，开心了。那我们说，这个猴子伙食标准没有变呢，一天加起来还是7升呢。猴子为什么这么开心呢？因为这个饲养员是早上跟他说，他早上的这个伙食标准增加了，从3变成了4，但晚上减少了，所以这是一种短线思维，就是我们都说猴子聪明，但是猴子人和猴子是一样的，如果不学习也差不多。人往往会为了短期的一些小利而牺牲长期的大利，所以说我们通过学习啊，要从这个长期的角度来说话，这要是去思维，对吧？我再讲一个故事，子产的故事。子产是一个聪明人，是吧？郑国的贤相，他当了这个丞相以后呢，有一次啊，一个熟人呐、啊、送了他一条鱼，因为他知道子产很喜欢吃鱼，但子产没有收。那别人就问他：“你不是喜欢吃鱼吗？为什么不收？收一条鱼算什么？”那子产就说：“我喜欢吃鱼，但是我不收他的鱼，我的工资也可以买得起鱼，我经常吃鱼，对吧？如果我收了他的鱼，他肯定有求于我，我开了这个喜欢收别人礼物的这个先例，以后经常收别人的礼，我这个宰相的位置掉了，没有了，我还买不起鱼了。这是长线思维，对吧？所以我们人要长线思维。你长线思维，你的闭环指就你长线思维一下。齐国为什么这么大方，这么好？以前还经常侵略鲁国的，现在这么大方，送这个送美女，送车子，对吧？齐国人做慈善来了，早不送晚不送，为什么这个鲁国治理的这么好的时候他就送了？他没安好心嘛，他就是希望你们君臣呐、啊，鲁国的君臣呐、啊，就是不要这么，不要这么兢兢业业的去做事，都大家都去胡闹，这时候齐国就你就不会威胁到齐国了。所以说这季桓子，如果他聪明人的话，看都别看，就是送回去了，就说我们鲁国是小国，养不起这么多人，养不起这么个文工团，你们的好意我们谢了。对吗？不会长线思维，修养不够。这季桓子和鲁定公也是读书人，但是读书不代表你读懂了、读通了，这两个人就没通，都成了两个就是说成不了大事的，是没出息的人。你说孔子，所以说孔子做人要认命，就摊上两个这么样的人，那怎么办？还待在鲁国没意思了，对吧？待在那什么意思呢？只有走人。我再从另外一个方面来说，就是要树立理想。作为这个政治家呀，你说你自己好色啊，我们一方面说你要长线思维，要克己复礼，对吧？克制自己。另一方面，从长线思维，还有一个要树立理想。这孟子说过一句话，对吧？独乐乐不如众乐乐，就是说我好色，作为政治家，那我希望我们鲁国的人，天下有情人终成眷属，我希望这鲁国的男人都能找到一个好配偶，都能幸福的生活。这齐国这80人，鲁国当时可能也有几十万人吧，你80个女人，
这鲁国这么多男人，你也不够啊，对吧？我有了，我上班，我天天想女人，上班也国家也治理的不好，国家治理的不好，那鲁国的男人他不家庭生活也不幸福了吗？这如果有一个雄心大志的话，也不会去那个，去接受这个女约啊。还有，我就说一下拒绝沉溺哈，就说如果一个人呢，他没有这个远大的理想抱负啊，他呢也不会长线思维，暂时没有哈，这两点没有，就修养不够的时候，我们说了这个人会上瘾，那怎么样来战胜沉迷呢？或者说不要沉迷，那是最好先不要沉迷呢？那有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哈，就是我们惹不起躲得起，我们就离远一点，是吧？这也是一种办法，就说这个，你季桓子对吧？如果我知道我看到这个女约，我就会动心，我就不去看，我先把你这个退掉去，这也是一种办法。比如说，我前几个月有一段时间玩游戏时间太长了，后来在我就把这个游戏啊平台啊从电脑里面删掉了，这也是个办法呀。删掉了我怎么玩？我要玩，我还要装一次，也麻烦。你季桓子把这个女约送回去，这齐国也不一定会再送回来。这没有女约了，那怎么沉迷呢？这也是一种办法，对吗？但这是一种比较低级的，低级的不说是不好的哈，基础的办法。我们最好还是最好树立一个理想，另外有个长线思维，对吧？还学会克制自己，克制通过什么来克制？要有个长线思维，看到它的坏处。就有些事情呢，它短期呢它是好的，让我们开心；长期不好，这季桓子。另外，我们还看到这个事情的本质，就是我长线思维看到事情的本质。就是说，季桓子，你享受这个女乐，能开心几天呢？2天、3天，你就鬼混3个月。对他自己长期没有好处。这个人的性能力其实是很有限的，尤其是男性，其实女性也是很有限的。我们认真想一想，我们多少人是因为这个沉湎于这个色，伤身，甚至亡国了。一方面伤身，生理上的、情感上，真实的历史事实太多了。唐玄宗怎么样？后来有这个。把国家搞得一塌糊涂，安史之乱，最终还不是生离死别啊？杨贵妃最可悲的是她自己生离死别，是她的个人的事，整个国家的人陪着她受难，所以政治家一定要有，首先你要有政绩，有远大的理想，对吧？然后你有长线思维，另外我们还要知道一些拒绝沉迷的一些技术、一些技巧。我是从高说到低哈。但是可能我们在这真正修养的时候，增强自己修养的时候，可能要先从这个比较低级的手段说起。就刚刚才说的，我离远一点啊，我喜欢，我想抽烟，我不买烟；我想喝酒，我不喝酒，我也不买酒，我没酒我怎么喝？离远一点不好吗？我说到这里。我说这俩食色性也，克己复礼，这对任何人要做到完美都不那么容易的。只不过，圣人呢，有修养的人呢，他犯了错以后呢，他会纠正，他不犯，尽量不犯大错，不重复犯错。我就说孔子，他在这个色的问题上没有犯过错吗？同样犯错。孔子说过一句话："以貌取人，失之子羽。"子羽是他的一个学生。叫澹台匿名，他说这个人呢，品德很高尚，但是长相呢很丑陋。孔子看了就不喜欢这个人，也觉得这个人呢成不了什么大器，他长得不好看，这学习恐怕不会太好吧，就不待见他。这个澹台匿名呢，最后也看也不太开心了啊，学了一些从孔子那里学了一些知识，后来自己创立了一个学派。学有所成，
品学兼优。这孔子后来知道这件事呢，这也后悔了，对吧？也自责了，就说以貌取人，失之子语。像孔子这样的圣人都会犯以貌取人的错误。以貌取人，我们说他是个错误，他又是我们的一个本能，他不完全是错。就像我们好色一样，以貌取人不完全是错啊。为什么呢？这个外貌可以反映到一些内心。我们为什么会以貌取人？不是后天我们父母教我们的，我们生下来就会。从小孩子或者长大，不要有人教你让他去看哪个人好看，哪个人不好看，他说的答案跟你差不多，天生的就会。以貌取人，他是给我们一种能力，就是我们人是好色的，这是上天给我们的一种本能。我们在不断的以这个外貌来评判一个人，所以我们在择偶的方式时候呢，我们就会选择那个漂亮的。漂亮的人，他外貌和内在有一定的联系。我们说漂亮的人啊，他也可能是身体比较健康的。你说一个人病病殃殃，这个面黄肌瘦的，他会漂亮吗？对吗？而且有些人这个长相，他往往反映他的一个内分泌的水平，一个营养的水平。因为脸色苍白的人，说明他贫血啊。所以说，以貌取人不完全是错的。但是，我们与生俱来的这个以貌取人，他在很多时候，我们判断一个人的品德的时候，他经常是错的。一个外貌不好的人，他的品德不好吗？外貌和品德真的是没有必然的联系的。所以，这个我们连孔子都会犯这个以貌取人的错误，对吧？我们每个人都在犯，我们在不停的犯这个错误。我就说我喜欢我以我本人做个例子，我喜欢听歌，那听歌跟这个歌手长相没有关系吧？我又不是看看演出，但我如果看到这个歌手的他的照片呢，形象好一点，我就喜欢听这个人的歌，这其实是不太公平的，对吗？这是一件小事，但我们在小事上犯错了。如果不纠正、不反省的话，就会在大事上犯错误。还是说失色心眼，我们都会在这两件事上不断的犯错，有时候会铸成大错。这个其人归女曰啊，我们想一下，我们是不是和这个鲁定公和季桓子这样，会犯大错？所以我们要反省，要提升自己的修养，拒绝沉迷，也就是我上面说的那个第一种方法。离开这个诱惑，远一点。当你这个内在的修养，然后第二呢，第二种方式呢，长线思维，对自己没好处，长线来看，对吗？自己按冲动来做事。第三件呢，最好的有理想，有抱负。我作为一个人呢，比如说，如果我是个公务员，我就想天下的人都有房子住，都买得起房，对吧？我自己找了个好爱人，我希望天下人都能找个好配偶，有这样有这种理想了，你就不会为自己的私欲啊去犯错，